下河奔到你面前，泪流满面，面羞相对无言。他梦在敷衍，进了双飞燕。此生可否千里共婵娟？满天星辰都不尽缠绵，晚风又吹来无数思念。晚风又吹来心在山水间，谁说古难全？一生一世都是初相见。刚才六小姐她……那是母亲刚刚过世，大房无人主持。她是父亲宠爱的房里，又生下了擅长云儿。家伙，秦陵都叫你给克死了，还能顾着你这个疯丫头？就哭，就哭！嬛嬛最痛恨铁链花，一剑证明，必要将坏人扯碎、撕了，碾成泥，化成灰。我有一事始终不明，还请小姐指教。究竟何为茶谷？当年荣家先祖率先将茶种带来临济，教导当地百姓如何种茶、制茶，又不惜劳苦，从各地搜罗名贵茶种，广建茶园，兴盛茶市，造福临济百姓。其后数百年间，荣家更是制茶名家辈出，其中在茶事上天赋绝佳者，就被世人称为茶谷，深受天下茶迷的信主。人生而不知世事，再有天赋的人亦要刻苦学习，何来天生茶谷这一说？更何况，茶谷能生在荣家，便能生在张家、芒家、李家，以此成绩，岂不草率？茶谷托生民间一说，本是世世代代茶民的忌讳。他们盼着茶祖重现人间，帮扶万民茶事。至于为何会落在荣家，自古以来，皇帝都称天子，你怎的不问他们当不当得？好，那我不问远的，只问近的。大小姐早知道12小姐使的计。荣善长自以为拿住了我的把柄，其实不过是荣云熙的一个饵，他能投石问路，我就不能引蛇出洞吗？二小姐以大少爷为饵，而我不也是大小姐下的饵吗？你不气？事关大小姐身家性命，不用旁人笃信我一个，我该高兴才是啊！国家开科取士，广纳贤才，求的不也是于国于民的有力之才吗？人在这世上沉浮，要做个有用的人才好。不过，御街打马，翰林清贵，可都是圣上招贤善举。大小姐往后要用我，又该如何留我呀？银子换成了金的，大小姐果然舍得下本。不够。金银不过是死物，田产旺铺，可立生利。大小姐用我做管事，绰绰有余。但想让我继续为大小姐卖命，那可就远远不够了。
金银不要，地气铺面不要，那你还想要什么？你放肆！大小姐，这可是您的舞。出去！大小姐，拳拳赤诚之言，句句发自肺腑。大小姐宽恕误解梦郎，就当我未曾开口吧。救命之恩永世不忘，往后大小姐有令，复生一如既往就是。可是它每一片都缺，是我祈祷的太简约，还是少一滴嫌弃的血？你先出去候着。寒风凛冽，我跑跑跌跌，笑得无邪，我神魂俱灭。就这样醉在春夜，就这样沉迷理解，与你交叠，不再纠结，谁更爱一些？慢慢的解，心里的设限，另一笔壮快激烈，唱一句鸳鸯蝴蝶，留赠云烟。我来观礼不行吗？陆郎君，你呢？我也来观礼。想必诸位也知，我的长孙女正值嫁幸之年，趁此佳期，我欲择一品貌端方的良婿，也好配她的终身。宝儿，容大小姐，你可不要选错人了。怎么回事？难道他还没有立定主张？杨鼎臣在说什么？好似有些不大对劲。先前还杀伐果断，现在倒扭捏起来，可惜。宝儿，
贺荣大小姐与杨兄结成良缘，这可真是郎才女貌的一对璧人，出人意料的姻缘。老夫人，我贺家愿以虎丘茶秘方为聘，迎娶荣家千金。贺郎君，老夫人不要误会，我是要求娶贵府的五小姐。什么？你要娶荣云舒？郎君想开就对了，燕家豪阔富贵，什么样的女子娶不得？非要受他这窝囊气。咱们呀，这就打点行装回家去。等一下，就是这本了。大小姐寻了很久，去，给她送去。郎君，荣小姐这都许了旁人了，您不恼便算了，怎么半点也不着急啊？养成大拙方为巧，学到如鱼始见奇。修行时太过固执，常愚顽不能顿悟。须知功成都在千磨万砺里头来。此刻，只怕有人比我更心急。沉下心，去吧。怎么会是他？怎么会是他呢？明明他都要被逐出荣府了，飘姐为何突然改变了主张？大小姐择定了良婿，我也该打点行装，早些回书院去了。白郎君，请留步。荣家行事向来厚道，绝不肯授人以柄的。白郎君远道而来，怎会叫你空手而还呢？上京赶考的盘费只是小事，想来郎君也不会放在眼里。但荣老夫人的一方剑术，远胜郎君苦读10年啊！是我短视了，留下喝杯喜酒又何妨？陆兄啊，陆兄，难怪大小姐器重你，所思所虑果非常人所及。说句交浅言深的话，我最佩服你的气量，便是天塌下来，也不见你皱一皱眉。又咋了？愧不敢当啊！我要去寻表姐问个明白。文兄，是谁从夜拽下一缕光，将那已沉寂的心扰乱？明月高悬，微风雨星川，听哀叹红颜。随寥寥红尘，化作阑珊，草长莺飞长鸣落，爱凉凉散散，思却总长长，随流年漂泊。花开花落，日升日没，真情如烟波。人知知寂寞，谁在乎因果？潮起潮落，月圆月没，看破不说破，太淡薄。与谁能说？嫂子即刻去换衣服来。肉身吧，亲口答应了。细心想，我绝不许你反悔。
谁能说？六小姐，这是要去哪儿啊？六小姐，这危险！六小姐，我最爱梁妈妈。六小姐，你都1日未曾用饭了，这是你最爱吃的芙蓉蛋羹，我们先尝一口好不好？先尝一口，来。我不管，我不要她，我就要梁妈妈！快把梁妈妈给我找回来！我不要她，我不要她！好，不闹了啊！六妹妹身边的人，何时换了个衍生的？啊，回四小姐的话，原先照顾六小姐的梁妈妈突然寒热耕作，泄力不止，大夫疑心她患了疟疾，大小姐恐怕传染旁人，连夜叫人移了出去。这六小姐午后也是要迁去华林院的，疯疯癫癫。哎，六小姐，还不快把六小姐送回去？快去！走吧，六小姐。你这么看着我做什么？祭典上我说的哪一句话是假的？谁又不曾故意陷害？人前拆穿你的花招罢了。什么茶谷，你骗得了天下人，却瞒不过我。这就是你要对我说的？这些年来，你犯下多少过错，我一次又一次的宽恕你，只为娘临终前，再痛也要苦苦撑着，直到将你的手放进我的手心，亲眼看着我点了头，他才肯闭眼。但是这回，你为了一己私欲，不惜令长房声名毁尽，叫婉婉受人非议，是我昔日纵容太过了。自今日起，不许靠近婉婉半步，再敢挑事生非，容擅长便是你的前剑。我能叫他做了过街术，就有本事叫你逐出容家。你把我同那个废物并论，还要把我赶出容家，你凭什么？祖母可还在呢？那你可以试试。表姐，表姐，大小姐，表姐，我有要紧话要问你。老天瞎了眼，谁稀得与你做亲姐妹？若叫我自己选，我宁愿生在二房，叫二姐姐做了我亲姐姐，也比你强千倍百倍。他自小听信庶母挑拨，对婉婉恨之入骨，又被二房众人哄着骗着，一味亲近他们，倒把你认作了仇人。他是荣府最糊涂的，你不要同他计较啊！我不怨旁人，只怪他自己愚顽。你为何急着来见我？今日祭典上择婿，你为什么表弟，你到荣家的头一日，我便同你交代清楚了。你性情温良，柔糯少断，做不来荣家的女婿，另配姻缘才是上策。我的婚事，不劳表弟费心了。满珠送客。你选谁都行，这新房阁里你挑哪个都好，为什么偏偏选中那个姓杨的？他品行恶劣，手段毒辣，比武场上处处置人于死地，你样样都是看在眼里的，为何还要选中他？不对，这个事儿不对，你一定是有什么苦衷。你若一五一十的告诉我，或许我还能替你解忧呢。你若不说实情，我就不走。我不情愿的事，天底下谁能劝得动？
杨鼎臣是我自己选的，万般后果我都担得起。好吧，你不走，那我走就是。表姐，表少爷，表少爷，宝儿，大小姐的脾气您清楚，莫再火上浇油了。为什么？这究竟是为了什么？容大小姐，你可不要选错人了。小姐，来，这排画帮我冲那儿。哎，这排帮我冲那边。好。再多种几束。没问题。军队，再叫几个人过来。好。你去把那些花都搬过去。哎。大小姐，你们在做什么？我看这里枯枝遍地，杂草丛生，便带人过来除除草。你懂什么？那是我家小姐故意叫人不去看顾，由她天生天养，要做野生茶的。是我多事了，小姐恕罪。怎么想起来种这些？不要停，继续种吧。那日我去山上的茶园，偶听老茶师提起，大小姐曾经定下了一个规矩：制茶前需沐浴更衣，手也要反复洗净3遍，方可进入茶园。怕身上的杂味串了茶的香气。荣家园里遍植茶树，可唯独这里种了棵玉兰，东边是松，西边还有桂花树。我想，小姐懂得避讳，自然更擅长戒味了。月光垂直山巅，花园里每日人来人往，抬头你你是头一个留意到的。春雪间，沾上了玉兰、松香、桂花的茶叶，原是小姐的慧心，这不是俗人能懂的。我看这里上植乔木，种栽茶树，若是地上再种些菊花兰草，可有助茶的芬芳，也可不受杂草。那么多考验，我看也看不厌。这风景万种的笑颜。你没话问我吗？山河奔到你面前，泪流满面又相对无言。怕梦在敷衍，醒了双飞燕。此生可否千里共婵娟？大小姐想要做的事，自然有你的道理。能够让你觉得棘手的事，
必不是寻常难事。我又何必问东问西，招人烦呢？谁说苦难全？一生一世都是不过初相见。待你需要帮忙之时，不要忘了我就好。好了，随我来。杨郎君，您这是？知道你荣府嫁女与别府不同，不走那些纳采纳征的入节，不过婚姻结两性之好，到底轻忽不得。我备了些薄礼，略表诚心，你进去通报一声，只说，哎，你只管去就是了。行礼的日子还未定下。哦，我家郎君今日特意来讨大小姐的主意。啊，杨郎君来的不巧，小姐她刚好出府办事去了。他同什么人出去的？怕不是诚心躲我？那我就进去等候。进。杨郎君，杨郎君，是你们小姐的夫婿，你们谁敢拦我？好啊，千挑万选招来个莽将军，这下可有热闹瞧了。大小姐，那地产的园子就在前头了。今年采头春茶就属它品相最差，我叫人按照往年旧例增施了肥，又治了虫，就是不管用。大小姐今日是来治病茶的，还是我13岁接手的第一个茶园。走，带你去瞧瞧。大小姐，老夫人听说今年几座老茶园的茶叶都不太好，特意将燕郎君请了过来，说是帮着您瞧一瞧。老夫人是在说笑呢。大小姐精通茶事，人所皆知，我可不敢班门弄斧，见笑大方。跟着来长长见识罢了。燕郎君来得早，看出什么了？我方才四下看了，心里有些猜测，此园茶龄太大，雅玉的也不好。大小姐，大家伙照料得很精心，还移了不少新茶树来补缺株的，但不知怎么的，就是长不好。只因常年雨水冲刷，土地日渐瘠薄，旧茶才会枯老死亡，新茶也未老先衰了。来看这棵，枝干灰白，苔藓漫生，怎么能长好？还有这只更是坏了，茶根裸露在外，不管施再多的肥料，也是入不敷出的。病茶如病人，也是一人一方的，茶工们再用心，哪有这等能耐？不必怪罪他们。是这个理。我原想命人移至山势，用石块垒起茶埂，再加一些沙土进去。只是现下茶园活多，顾不过来。不要兴师动众的，不妨就地取材。过去我常见山上的师傅，都是割草剪枝来铺园的，我们不妨也这么一试。我想，很快这个茶园的茶树都会长好的。自古道，柴门对柴门，朱门对朱门。这人贵在有自知。癞蛤蟆就是癞蛤蟆，死撑活挨的鼓起一肚子气，奈何离天还有1000丈高。所以我劝有些人，
还是少不自量力的好。你倒挺有自量啊！你大小姐，大小姐，上山时阿姨姑娘还在犯愁，恐今日赶不及去后山新园，幸好有燕郎君坐镇，这不就腾出手来了吗？说得极是。阿姨，祖母请了高人来指点，凭你茶兵再棘手，遇上他都能迎刃而解的。燕郎君，后山生荒地出垦时遇上些岔子，我不得不亲自走一趟，这就托付给你了。城管事，大小姐，你在此守着，万事听燕郎君的吩咐，不可自作主张。大小姐，后山路不太好走，这就让阿姨守着，还是我陪您去吧。不必了，阿姨，引路。是。燕郎君辛苦，我先行一步了。郎君好心为大小姐来的，都叫那陆福生给坏了事。他是懂茶呀，还是会制茶？非要他跟着做什么？失信，不可妄言。城管事，方才我见大小姐面露倦色，想必是坐了轻便车子，一路颠簸劳苦。我的马车倒是宽敞舒适，还请你遣人告知大小姐，返程时坐我的车回去。申时，我在山下静候。是。大小姐，不是大家不肯使力气，现在茶园忙着春采，一时也抽调不出太多人手。肥庸最为紧要，先叫他们浅耕一遍，抓紧开沟下肥，先把土扬起来，待下月闲了再补耕。小姐放心，这些我都行的。没事吧，大小姐？大小姐，大小姐，没事吧？往哪儿撞啊？白长两颗黑眼珠子，抠出来喂肥得了。阿姨姐，我错了，大小姐息怒，我是昏了头，所以……行了，赶了一日的工，都累了。我叫满珠备了凉茶饼子，让大家伙歇歇吧。多谢大小姐。谢谢大小姐，还不滚！亏得你亲自，伤着了。大小姐，天色不早了，叶郎君还在山下等着呢。哦，对，万不可让燕郎君久等了，快走吧。是扭着了？方才站着还好好的，这一动起来，好像是骨折了。大小姐莫要担心，我没事的，死不了人。你还是快去吧。城管事，派人去问了吗？哪敢让郎君空候？自是得了小姐允准的，兴许一会儿就过来。燕郎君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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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小姐原要下山的，陆郎君不幸把脚崴了，误了时辰，只得请您先回去。城管事，小姐吩咐，快去寻一圣兜轿，把人从山上抬下来，送到山下的王樵夫那儿瞧瞧，他家祖传的跌打方子最是管用，一治就好。聋了，还不快去！哦，叶郎君，小姐请您先行回府，还是先回吧。大小姐受伤没有？还不领我上山瞧瞧？嗯，好。
回去吧。到荣府上门求亲的有几个能成事的？郎君同大小姐说话总能说到一处，正是志趣相投、天造地设的一双。大小姐不嫁之音，又能嫁谁去啊？偏偏杀出个陆福生，刚就是他故意捣乱的。这都几回了，郎君还忍他呢？住嘴！多嘴多舌，背后傍人，这哪是我教你做人的道理？小的还不是替郎君抱不平，他就是欺郎君心善。怎么回事？郎君，蚊子陷进坑里，被石头磕了，挖了缝，怕是出不来了。这天都快黑了，快想想法子呀！是。走。那边是燕郎君吗？正好我也要回府，若蒙郎君不弃，请到我车上来吧。多谢二小姐盛情，只不过男女有别，不相亲近。我也从来不与女子同车，免得多生口舌，招惹是非。我已遣人到前面的村庄求助，二小姐还请自便。天色将晚，怕郎君是有的等了。恐你腹中饥饿，使小婢送些糕点。郎君不会这也要避嫌吧？劳烦二小姐挂心，我在山上用过了。天哪，天哪！郎君如此洁身自好，对我避如蛇蝎，好似我是什么毒蛇猛兽。不知他可领你的情？燕郎君可要留神，襄王有意，神女无心，莫要竹篮打水一场空啊！走，不识抬举。哼！郎君，二小姐也是一番好意，您又何必拒人千里？坐了她的马车回去岂不好？早知道当时就任你饿死在半道，也好过捡了你来烦人，还不赶紧去寻人来帮忙？你就等吧，盼吧，看把脖子等折了，大小姐回头看你一眼不？去了去了，这边去了啊！老太太打发念巧姐姐来问过2回了，还有那个杨郎君，他赖在齐兰院里不肯走，底下人心有顾忌，也不敢打发他。先去崇禧堂。陈管事，在。你亲自将福生送回新芳阁，好生照料。是。还不快请陆管事下轿！陆管事，请。哎，我陆某何德何能啊，得大小姐如此礼遇，还要劳烦陈管事亲自照拂了。有劳了。杨鼎臣他不是好惹的，我看你能得意到几时？你自认是只癞蛤蟆，
也只能趴在井里慢慢瞧喽。郎君小心脚下。都下去吧。是。祖母，你应下了杨家的，我原也不想逆你的意，不过荣燕两家是有婚盟，那燕家郎又品貌贵重，才德过人，舍了这样好的女婿不要，却好比抱了石头丢了美玉。你若是个男儿，我便一并替你讨过来，一个大房一个二房倒也省事。可你是个女儿家，便得擦亮了眼，仔细挑个最好的。我苦心为你制造良机，你却将人撇在一旁，成的什么道理？祖母慧眼如炬，相有识人之明，孙女万不能及。燕郎君人中龙凤，无可挑剔，只是孙女当众应下，为时不好再反悔。不要瞒我，为着你那无用的娘，不知耗费几多心血，她倒眼一闭脚一蹬过去了。祸延女儿永无宁日。她丢下了这个烂摊子，你还要替她收拾到几时？荣氏女择婿，向来有己不由人，只求祖母成全。世世代代的老规矩是如此，但子孙要行差踏错，做长辈的也该辅正。这门婚事我是做定了，你底下还有好几个长大了的妹妹，总有比你体贴孝顺的，肯承我这份心意。不过我有言在先，这种事一旦开了先例，往后谁也禁不住，旁人替你去挑重担，家事上也少不得拆骨分肉。到了那时，祖母也就不好替你说话了。烟雨漫过长亭霜，景色破碎于旧月光。你眼底浮动的星芒，是前朝未解的记账。若山河是褪色的诗行，我愿做避风千年守望。烽火燃尽时问你眉间苍凉，爱是永不坠落的晨光。莫向迎头江湖长，剑影割裂浮世画。你掌心交错的迷惘，困住我轮回的流浪。把誓言刻进断崖怎样？任风沙世故不肯相忘。当情势坍塌，趁几分飞扬，你仍是不灭的信仰。同类遥行菩提下，古刹眼角悬时光。踏碎旧万场，岁月风华，只为寻你半句回答。若人间中尘荒凉梦长，爱是刺破虚妄的寒芒。在洪荒尽头共写天地辉煌，用亘古心跳做重trang。我向迎头江湖长，剑影割裂浮世画。你掌心交错的迷惘，困住我轮回的流浪。把誓言刻进断崖残阳，任风沙世故不肯相忘。当情势坍塌，乘几分飞扬，你仍是不灭的信仰。同类遥行菩提下，古刹眼角悬时光。打碎旧万场雪月风华，只为寻你半句回答。若人间中尘荒凉梦
长，爱是刺破虚妄的寒芒，在洪荒尽头共写天地文化，用亘古心雕作终章。郎君，这做事的人也太悲懒了，连茶壶都是空的。小的即刻去换一壶来。提到凉茶，大家一定不陌生，尤其在现代的两广地带，凉茶可是夏天最畅销的饮品。凉茶的起源与中医文化及湿热气候密不可分。岭南自古多瘴气，湿热交蒸，易致上火之症。当地先民以草药煎煮成汤，用以清热解毒，平衡体质。凉茶文化承载着中医治胃病的智慧，强调自然调理，常用金银花、夏枯草等数十种草药配伍，既解暑祛湿，又融入市井生活。2006年，凉茶配制技艺入选国家级非遗，成为中华养生文化的符号。如今，凉茶既成为华侨乡愁的载体，也在现代语境中衍生出无糖、果味等新形态，但其内核始终扎根于天人合一的传统智慧，成为跨越千年的生活方式结晶。